Hello，目前复习 Word 2010，好，看一下是长篇文01，长篇文01复习。之前有复习过，所以呢，此次是加强复习。好，此则的范例是叶老师的一个教法长篇文系列。好，目前是01的复习。OK， 好。目前操作人是2010版，相关步骤与2013版大同小异。我来测试一下范例，比如说这个范例，之前有复习过。那刚才因为时间的关系，我事先打好。那假设思考一下，就是假设要写一本书，好，假设要写一本书，也就是所谓的长篇文，好，记得先把大纲列出来，好，大纲列出来。然后呢，思考一下，一般的标题呢是，看一下，就是文书处理呢，一般而言，标题有1到9个，好，但是最多只到3或者是4。那此则的范例是到第2个，最多呢，实务上是到标题3，也就是很复杂的。OK。先了解一下这个概念，标题共有1到9，最多只到2或3或到4。OK， 好，前置作业先建立一个主题，先定义出来，建立主题，先定义出来，然后再进行标题的套用即可。OK， 好，加强概念一下前置作业，标题的方法。好 ，OK， 那记得。长篇文要运用的就是看一下导览的一个模式，可以快速切换章节大纲，类似一个超连结的效果。好，加强概念一下超连结这个导览的功能，可以快速切换。好 ，OK， 来实务操作这个范例。好，主题已经先建立出来，然后呢，刚才已经用手。到常用这个区块，然后呢到样式，好，点一下，这边一个一个点选。比如说呢，第一章就是套用，就点选一下，先打好，然后第1章的话就点选标题1，第2章就是一样是标题1，第3章也是标题1，好，然后呢这边标点出了，在课程资讯这个区块是属于第1节，然后学习资讯是属于第2节。那第1节是就是标题2，好，然后标题第3节也是属于标题2，以此类推的意思。好，不用特别说明一下这个概念，看一下叶老师的一个教法长篇文01，思考一下基本概念。好，第1章套用标题1。第1节，好，重点在章节单元。第1节就是标题2，那此则的范例是运用到标题1和标题2的套用。好，那接着是最后一个是第1单元，重点的单元是标题3。好，这个之后也会复习到标题3。那目前是复习的是标题1和标题2，方法都一样，大同小异。好，记得就是有依照层级去套用，建议千万不能事先进行美化。好，这是叶老师的一个教法。好，那郑老师的教法是要视情境，那叶老师的教法是建议千万不能事先进行美化。好，这是一个基本概念。那我个人感觉是两者，就是郑老师和叶老师的教法都很实用。那自行依情境去套用即可。好，了解一下概念。章节单元的套用，标1、标2、标3 ，OK， 加强一下概念 ，OK。好，实务操作一下，比如说我这个新手上路是标题1，那记得点的时候有没有点它，不用点选范围了。好，我快速复习一下，把画面拉大。那这边有一个导览，就是在检视这个功能窗口区块，点它一下，好，我们呈现新手上路。那这两边呢，互相交叉的一个视觉的一个
切换，看核对就对了。好，这边点它一下再常用，然后一样是这个区块，之前复习过，点它一下。我现在进行的是标题的一个修改。好，在标题这个区块点右键，然后修改。好，之前我已经大概做一个复习。那我此刻，比如说我现在黑色改成红色，啊，点选红色，好，这边呈现红色。那进阶的话，再看一下这个修改样式的一个方框，在最底下一个格式的进阶的修改，点它一下。好，再点一下段落，好。然后呢，段落方框呈现出来之后，缩排行距这边大纲阶层呈现是阶层1，没错，是预设的。然后呢，看一下。之前已经复习过了，就是段落间距行距1.5倍行高，那与后段等下是1好 ，OK， 好，确定，然后再确定。好，这边呢，就所有的标题1呢，全部一并的，只要点选其中之一个，那全部的就会进行自动套用完成。好，这是一个长篇文的一个很快速的一个设定方法。好，接着是这是标题1呢，接着是我来一样就是标题2，方法大同小异。好，你说游标点向它之后呢，这个课程资讯，然后呢在标题2这个区块，好，常用样式区，好，按右键修改，点它一下。好，假设刚才是红色，一般而言都是黑色，那因为我要复习，所以要凸显它。那我现在假设我改成的是，好，紫色好了，紫色，看一下，紫色好了，进行轻轻套用即可。好，这边格式进阶了，等一下段落这区块。好，这边段落方框呈现的是大纲阶层2，然后呢缩排2次元指定方式，我没写段落间距行距1.5倍与后段距离。好，自行测试要不要再，比如说我现在1好，好，确定 ，OK， 好，确定，这边再点一下确定 ，OK， 好，一样就是只要点选其中一个，那全部都会进行一个套用。好，以上就是目前实务操作是标题1、标题2，之后会再复习到标题3的一个套用。好，加强一下概念。第1章套用标题1，第1节，2第1单元标3。好，这是一个基本概念，长篇文叶老师的教法。好，以上。那长篇文是一个系列呢，之后会再复习内容，也就是所谓的内文。好，内容 ，OK， 以上，大略复习完毕。